诗名《行路难》三首之一，作者李白。诗体乐府：金樽清酒斗十千，玉盘珍羞值万钱。停杯投箸不能食，拔剑四顾心茫然。欲渡黄河冰塞川，将登太行雪暗天。闲来垂钓坐溪上，忽复沉舟梦日边。行路难，行路难，多歧路，今安在？长风破浪会有时，直挂云帆济沧海。